下午好啊。我这为了防止超时，我这打个秒表。首先就是李刚老师已经介绍过了，我就不再重复介绍了，就是介绍一下我今天这个演讲的主题吧，就是围绕着 Spark on K8S 或者说 Spark Native 这样一Cloud Native 这样一个主题展开。然后今天主要分为四个方面吧，一个是 Spark 云原生的收益和挑战，然后是如何基于 Apache Kyuubi 构建统一的 Spark 网关，然后是如何基于 Apache Celeborn 构建统一的 Server Service， 以及我们在其他方面对 Spark on K8S 做出的改进。首先第一块就是我们面临的收益和挑战。其实网易比较早啊，在2018年左右就开始对 Spark on K8S 进行了一些探索，然后作为一个对比项，肯定是对比一下 Spark on Yarn 与 Spark on K8S 它们有什么样的差异还有收益。就 Spark on Yarn 其实可以说是作为大家部署 Spark 的一个首选的形态，因为它是最成熟的。然后 Spark K8S 这两年关注的人其实蛮多的，就是我们在 Kyuubi 的用户里面其实看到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关注，就是 Spark K8S 该怎么玩该怎么布，然后碰到什么样的问题。然后相比之下呢，它比较新，它肯定有很多好的就是有优势的地方，那大家才会选嘛，但是它肯定也会有一些就是比成熟的样样还不足的地方。比如说啊，就是隔离性上啊，就是 Spark K8S 因为它是基于容器化这个技术的，这个是天然的，一定会有优势的。然后 Yarn 它是一个基于进程的隔离，然后这个隔离性的优势一方面体现在就是对于作业依赖的管理，这个依赖不仅仅是 jar， 因为 jar 在就 class path 这个 JM 其实做的蛮好的，就你写 class path 嘛，但是我们会发现，就是如果有人用 Python， 因为 Python 大部分它会有一些原生库的依赖的，以及我们现在就是Native 这样一个引擎，比如说 Vlogs 这种，你用的时候它都会有一些原生的，比如说跟 LabC 的，那这种情况下你进程的隔离其实还是有点问题的，能做到容器化隔离那是更好的。然后另一个是容器化配合 C group 机制对你资源的隔离做得也更好，你比如说我们 executor 是四个线程，但是用户如果在里面作妖，他可以继续开线程，那这时候你的 CPU 耗得更多了，比你预设的四要大，这种容器化隔离可以做得更好。然后超售这个基本上就是常规操作了，因为你为了提升机群资源利用率，那必然要超售，但是在 Yarn 上，我们以 CPU 为例，它就是微块，它一般来说它是一个集群层面的，比如我设个1.5:1，就是超售1.5倍嘛。但在 K8S 上，它可以做到就是任务级别的，这样对一些就是偏 IO 的任务它是比较友好的，比如说数据同步这种任务，就是因为它大部分的瓶颈在那个 IO 上嘛，就是你 CPU 耗得很低，这时候你超售比可以设的比较高，比如设成8设成16都可以的。然后另一个动态资源分配与 SAF， 动态资源分配也是大幅提升资源利用率的一个常规的手段，但是这个它会跟 SAFO 产生一定的关系，这个我们后面有一个章节来讲。另外一点是运维一些辅助手段上比如说 Yarn 它有 application 概念，而你非常容易的来管理你的 application， 但是在 K8S 上你其实没有这样一个东西，因为它只有 pod。 另外就是日志嘛，日志如果大家玩过 Spark K8S， 你会发现你点进去它没那个日志的跳转链接，然后你去查这个东西的时候比较麻烦，你要去找 execute pod， 然后你再去把那个日志捞出来，另外默认的话它那个 execute 跑完它就没了，你日志也就没了，这个诊断其实是比较麻烦的。然后部署方式上 Spark on Yarn 其实这个部署形态是比较统一的，我们一说 Spark on Yarn 可能大家心里就都知道它怎么玩的，但 Spark on K8S 是非常灵活的，它有不知道多少种玩法。
然后我们面临另一个挑战就是 K8S 跟 K8S 它也是不同的，就我们说 Spark 跟 K8S， 但其实因为你基础设施的不同，你的 K8S 特性其实差异蛮大的。就像刚才那个熊老师讲的，就是海外的一些业务我们可能选择在公有云上，但国内的一些业务我们可能选择自建机房。所以我们就比一下这两个场景，就是首先我们看一下，就是说从成本这一块上，就是我们要看一下我们能利用到这不同基础设施的什么样的特性来达到降本增效的目的。就是在公有云上，就除了这种按时间来买断资源的这一种方式，一般来说它还提供按时间付费的，就当你的这个资源使用的总就是占比低于某个阈值，当然跟你什么资源类型相关啊，比如说低于30%到60%这样一个大概比例，可能你按时就是按量付费，这个更划算，比你就是按时间去买断。另外公有云上还提供一个就竞价实力，这个价格就更低了，可能有些就是比你它的公开售卖价大概可能只有一折不到的样子，但这个东西就你得抢，它不是说什么时候都有，它的价格也不固定，另外就是它随时会被抢占，比如你跑 Spark 任务可能跑着跑这个节点就没了。然后在私有部署或者 IDC 的这种场景的话，一般来说我们降本提效就怎么看呢，我们就要看它的那个在离线的混合部署，因为有明显的这个潮汐效应嘛，就是你一般在线业务白天忙，然后离线业务是晚上忙，通过这个节点呢就是出让可以做到这个降本增效的目的。然后另外一点是存储在私有部署上和公有云上这个存储的提供的能力是完全不同的。在公有云上你基本上你要什么样的弹性存储，就是说我要这个 QPS 这个 IOIPS 能达到多少的然后它的吞吐量能达到多少的，基本上你只要你掏钱你就能买到这种规格，然后它也都是网盘可以随便挂，就是我一个 POD 挂了，我想把它转移到另一个 POD 上，我不用关心它是不是在同一个机器上，它可以就可以直接转过去。但是在私有部署场景上基本上没有说哪个可以搞到这么弹性的存储，大部分还是说我就机器上挂几块盘，可能挂 NVMe 也可能挂 HDD 这种，就是它跟这个节点是耦合的，但是相比来说它每单位的性能就提供同单位的性能，它那个成本又要更低的。当然其他的这些硬件也适用啊，比如说网卡 CPU， 就是你公有云上的肯定更灵活一些，但是本地的它相对固定，但是成本更低。然后我们看怎么基于 Apache Kyuubi 来构建一个统一的 Spark 网关。首先在网易内部啊，就是所有的 Spark 都是托管的，就是我们不会把 Spark Submit 这样一个命令行的东西直接给用户用，我们就是都是服务化来管理的。然后 Kyuubi 作为一个统一的 Spark 任务提交网关呢，它提供了多种用户接口，也支持多种类型的 Spark 任务，比如典型的使用场景就包括比如用户可以使用 JDBC 或者 BLAN 这样的客户端，也可以使用就 Debugger 这种分析工具 BI 工具来连接 Kyuubi 进行交互式分析，但这个不仅支持 C 块，也支持 Scala Python 这种语言。另外一个就是通过 RESTful 来提交 JAR 或者 SQL 任务，这是两个典型的场景。然后 Kyuubi 作为一个企业级的大数据网关呢，它在多租户安全性上也是做了充分的支持，就比如说 Kubernetes 基本上就是 Hadoop 的这个事实上的安全标准了。然后 Kyuubi 在支持 Kubernetes 认证的同时就是对这块做了比较大的改进，一个是简化了客户端对 Kubernetes 的接入成本，就如果大家搞过 Kubernetes 的话，其实都会发现就这个还是相当复杂的一个问题的，就我们在某些程度上做了简化。另外就是支持 Kubernetes LDAP， 就是双重认证，用户可以选择任意一种认证接入，这也是一种简化。
还有比如说，我们支持 Hadoop 用户代理机制，在保证安全的同时，就省去了对用户这种 Ktable 的管理。就可能有些服务，他说他支持Kubernetes，但是他需要你在服务端管理所有用户的 Ktable，这个其实也是一个成本。Kyuubi 省去了这个过程，然后支持 Hadoop Delegation Token 的续期，就满足 Spark 常驻任务，比如说 Streaming 这种任务。然后另外，这个其实第一场分享，那个张卓老师也提到了，就是对于海外以及金融券商的一些用户来说，他对安全要求非常高。他不仅仅是你这个客户端跟服务端的要求那个加密，他也要求你服务组件内部所有的通信都要加密。就 Kyuubi 它是有一些这种用户的，所以 Kyuubi 在这一块也能，也能满足这种场景。另外就是 Kyuubi 除了本身作为一个大数据网关以外，它还提供了一系列可以独立使用的 Spark 插件。就这些就是一个单纯的 Spark plugin，它可以提供比如说the order，然后 SQL 血缘提取，然后限制查询扫描量，这些就是常见的企业级功能，就大家这些是可以独立使用的。然后我们看一下 Kyuubi 里面几个核心概念啊。就首先 Kyuubi 它作为网关的话，有两个重要的组件，一个是 server，一个是 engine，这两个是进程分离的，就它不是一个进程。其实 server 就是一个轻量级的常驻服务，然后 engine，因为我们今天主题是 Spark on Kubernetes 嘛，就是它是一个按需启停的 Spark application。其实 Kyuubi 也支持其他的这个计算引擎的，比如 Trino 或者 Flink。我们今天就只讲 Spark。然后客户端接入以后，就客户端向server 发起请求以后，Kyuubi 就会根据路由规则来找一个合适的 engine，然后没有的话，那么它会调 Spark Submit 来起一个 engine。然后这个 engine 闲置一段资源以后，闲置一段时间以后，它又会主动的释放，这样就对这个 engine 起到了一个生命周期管理的过程。比如说Spark 任务它在用的时候可以复用，然后在闲置的时候可以释放掉，节省资源。那这里就涉及到一个问题，就是 Kyuubi 其实选择了 Spark Submit 这样一个状态，也就是说，它没有选择就是 Spark Operator 这样一个提交方案，因为在 Kubernetes 上，我们刚才说它是多样性的，其中一个就涉及到我怎么提交。Spark Operator 其实它就是给用户的视角就是写 YAML，这种非常适合就你懂 Kubernetes 或者你本身是以围绕 Kubernetes 这种生态来玩的这种用户，但是围绕 Spark 用户来说，就 Spark Submit 这种能提供更一致性的接口，这样也就非常方便的支持 YARN、Mesos 等 Spark 其他所有支持的这种资源管理器。然后，因为 Kyuubi 的 server 被设计为一个轻量级的网关，就是相比之下，它比那个 engine 要更轻更稳。因为 engine 作为比如说 Spark driver 那样一个，它是很容易崩的。你比如说你查了一个大的 SQL，然后结果集比较大，可能就打崩了。那这样的话，它就有个问题，我说如果一直都复用的话，那是不是就是我一个人把这个搞崩，它就全搞崩了？所以这会涉及到一个隔离性的问题。但是你如果每次一个连接进来，它都起一个 Spark application，那这又很重，因为你起一个 Spark app 代价还是非常大的。所以我们又提出了这个引擎的共享级别概念。可以看到，Kyuubi 内置了四种共享级别，就是 connection，就是我每来一个链接，我创建一个 Spark application，这种就是跑 P 用的嘛，我就希望隔离，最好的隔离性。然后 user 这个是我们一个默认的级别，这个就比较符合最常见的需求，就一个用户，他所有的连接都会打到他自己的这一个 Spark application 上，它也就是说它只有开第一个 session 的时候，它慢一点，可能1分钟，后面都是秒连，因为它都是自己的。然后它搞挂了这个 application 以后，它只影响它自己的任务。Group 就是对这个一个衍生，就是
同一个 group 的人共享一个 server， 就是像 Spark Swift Server 一样，就全部共享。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可以满足各种各样不同的场景。当然，这个涉及到的这个涉及的是交互式场景。对于 P 场景来说 ，Kyuubi 表现的其实比较像一个调度系统，它其实只支持 connection， 在 P 场景上就是加任务。然后我们看一下在 Kyuubi 内部的具体实现。Kyuubi 内部具体实现有两个比较重要的概念，就是 session 和 operation。然后这个概念恰好可以跟 JDBC 以及 Spark 里面的概念对应起来，比如说 connection 对应，不是 session 对应 JDBC 里面的 connection 以及 Spark 中的 Spark session， 然后 operation 对应的是 JDBC 里面的 statement 和Spark 里面的 query execution。Query execution 就是你调 Spark 点 SQL， 你传一个 SQL， 这其实就是一个 Query execution。然后这里有一段比较简单的那个代码，就是它演示了就是在客户端通过 JDBC 驱动连接 Kyuubi 执行一条 SQL。这个客户端的调用与 Spark 侧的调用它有什么样的关系？这个就是故事上是写的比较明确的。这应该能看清吗？这个？然后这里面有一点啊，就是它在获取结果集的时候，这个结果集是以小批次流式的返回给客户端的，就是从 Spark Driver 这边经过 Kyuubi Server 返回给客户端。这样的话有一个好处，就是你 Kyuubi Server 其实它每次只接一个小批次嘛，就对它来说负载非常低，也保证了它的稳定性。另外就是在最新的这个版本中，我们对大结果集场景也做了优化，我们对这个结果集进行了基于 Apache Error 的这样一个编码来提升传输效率，就相比于原生 Swift 的编码还是有不少提升的。 OK， 下面分享的是基于Celeborn 构建 Server Service。 就首先我们前面提到了就是 Dynamic Resource Allocation 和 Server Service 这两个东西，就是它关系非常紧密。就为什么紧密？它要解决的问题其实就是动态资源分配，说白了就是 Executor 升和缩。升其实蛮简单的，就是我加 Executor 嘛，但是缩是比较麻烦的。因为 Server 这个东西就是你 Map Task 写出来数据，然后你 Reduce Task 去读，你 map task 虽然跑完了，你 executor 是它不用去算了，但是它不是说立马就能推出了，因为你下游数据要读啊，你推出了下游读不到了，所以它俩是有非常就是耦合是非常高的。然后我们就是调研了几种常见的解决方案，就这个方案远不止这三种啊，就是第一个是 server tracking和 decommission 这两个技术的结合。 Server tracking 其实这个非常好理解，就是它对这个每个 executor 上它持有的数据做一个这样的引用统计，就我这个 executor 是不是还持有有可能会被读的server， 有的话那我就不退出，这样其实你升就解决了嘛。然后但你缩的话基本上就不缩，因为你缩不动，大部分时候这个因为它依赖于 GC 的这个，它依赖于 GC 和 RDD 的血缘来判定这个 server 的生命周期。 Decommission 是对它的一个补充，也就是有些时候我设一个超时时间，比如说五分钟，那我这 executor 我就一定要下之前我把这数据搬过去，就搬到那些这 executor 可能它还在计算嘛，它可能生命周期更长一点，我搬过去。但其实这个问题还是比较大的，就很有可能它本身负载就非常非常高了，你搬的时候这个负载又高了一点。所以这个我们用过，但是真正的你量大了以后它并不是特别好使。然后第二个方案就非常自然啊，就是Yarn上我们有一个组件叫 External Server Service， 它是作为一个插件常驻在 Node Manager 进程里面的。
那我们 QS 上是不是也可以搞一个相同的东西？就我用那个 daemon site 在每个节点上都起一个，然后基本上就复刻了一样的这种玩法。这个是我们早期的一个采用方案，就是这种在我们内部跑过一段时间。啊，当然这个也有点问题啊，就是因为你在 YARN 上跑的时候，它没有容器这个隔离的这种东西，所以你要用 host network， 这个听起来就不是很 cloud native， 对吧？就是用这种方式来，并且这个盘你要有本地盘挂在所有的 pod 上，让大家都可见，就尽可能的模仿一个 YARN 的环境。但这还有个问题，就是我们刚才提到云上场景有一个叫竞价实力，竞价实力竞价给你的都是 pod， 就是你没有权利来操作这个 node， 比如说你根本起不来这个东西，就在云上场景这个方案就完全不能用。然后下一个是 remote self-service， 这其实是最近几年是各大厂都是非常热衷的一个方案，也相继有各种各样的开源，其中进入 Apache 的有Celeborn， 还有一个 Uniform。 然后这个方案就是从架构上来说它是比较理想的，首先你把 SAFO 整个服务独立出去了，它作为一个单独的 service 可以按需扩扩容，这个听起来就非常 cloud native， 对吧？就是我每个组件都可以独立扩容，然后因为你是服务化之间，你可以做到节点的那个 rebalance，就有点像 HDFS 那个节点 rebalance， 你过段时间它可以把这个存储搞得很平衡，但你像原生的那种 SAFO 写，其实很容易做到某个节点上，就我们一般来说，我们线上，可能至少要留50%的这种，就是如果它的平均水位超过了50%，我们觉得这个机就是原生的 Spark 那种 SAFO 写啊，就是 SQL 写本地的，超过50%，我们觉得可能就有点紧张了，要扩容了。但是如果用 remote self-service， 其实这个可以达到70%或者80%，提升这个磁盘利用率。另外就是它可以支持分层存储了。因为 HDFS 来说的话，就是你小的随机所写那个性能是比较差的，但是如果有一些大的 SAFO block，它的吞吐量还是可以的，把大的 SAFO block 搬到 HDFS 上，在性能基本不会降低的情况下，可以降低你每个节点的这个磁盘的配置容量。另外就是它可以在写的时候提前做到那个merge， 这个也跟就是 Spark 原生里面它是有一个push based 的 SAFO， 它里面提出了一个优化点，就是我在写的过程中，在读之前先把这个 merge 做好了，因为读的时候它是按照 reduce partition 来读嘛，你写是按照 map 来写的，所以这样可以提前做一些工作来减少读的时候随机 IO， 这个对机械盘是非常友好的。但这些都是说的好处，对吧？它不能说是一个非常非常完美的解决方案，其中一个问题就是 SAFO是一个非常有挑战的事情。 Spark 从诞生以来大家就一直在研究 SAFO， 在改进 SAFO， 但是 Remote SAFO Service 它最近一两年才开始慢慢活跃，就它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就成熟度上这是一个大家需要考虑的，在技术选择上需要考虑的一个问题。我怎么觉得我这 PPT 少了一页，是不是没有更新过这个 PPT？ 好，不好意思，这个少了一页的话，可能我就要说一下了。就我们在remote SAFO service 选型的时候，考虑 Celeborn 它的一个优势呢，是就我们关注的几个点嘛。首先，它的 server 端是一个master 和 worker 这样一个结构，就经典的 master slave 结构。但它 master 是一个基于 RAF 的协议的集群，这样的话就是一方面呢，它本身的高可用就没啥问题了，然后另一方面就是你也可以滚了，可以滚动升级了，不需要停机。然后它的 worker 其实跟那个 HDFS DN 就比较像了，你可以根据你的要求扩缩容嘛，就随时增加节点删除节点。
然后 Celeborn 有一个副本机制，就是有些时候我们要滚动升级，肯定会出现个别节点它短时不可用嘛，那这时候你的副本机制是比较重要的。然后副本机制有很多种实现方法，比如说 client 侧我往两个节点写两下，这其实比较低效。还有一种就是 client 给一个 worker 节点去写，然后这个 worker 节点负责转发，然后这个转发的时候它也可以有策略，是说我转发等 peer 节点也写完了我再给客户端 ACK， 还是说我本地落盘我就可以 ACK 了，然后我异步去转发。Celeborn选择了就是后者这种方案，异步转发，这其实效率是比较高的，也就是你开了这个 replication 以后它的性能影响是比较小的。然后另外一个是可以根据 worker 的负载来智能的做一些那个分配，就是 master 它起一个节点分配的这样一个作用，就是你一个 shuffle 来的，它会先请求这个 shuffle 大概怎么分配，就是你每个 partition 写到哪个节点上嘛。但事实上就是你每个 worker 的负载另外一点不一样，另外一点就是你每个 worker 它的那个硬件也不太一样，就比如说你加了批机器，但是前面你这批机器已经跑了三年五年了，它那个磁盘故障率其实特别高，那这时候就极有可能出现就有些节点你写盘的时候它有非常高的延迟，那这种时候我们可以根据就是每个节点负载不同的情况来帮它做不同的这个分配策略。 OK， 这是其中几个点啊，这页 PPT 缺失了，不好意思啊。然后这个是网易Spark on K8S 这个整体的技术方案在网易落地的一个演进过程。我们可以看到上面是我们最早的这个方案，这个方案呢它只支持 SQL 任务，也就是用户只能通过 BLAN 或者什么提交 SQL 任务。然后 Kyuubi 其实是跑在 K8S 外部的，就是它跑在那种传统的虚拟机或者物理机上。Spark 是以 client 模式来提交的，也就是 Spark Driver 跟 Kyuubi 跑在同一个节点上。然后我们采用的是刚才提到的 ESS 的这种方案，就是把 Yarn 的那个 Server Service 作为 Daemon Set 搬到那个 K8S 上。然后 Spark 是就整个这个 K8S 它跑在 Host Network， 这个我们前面说了就是这个方案的限制。然后每个节点上要配备那个几 T 的 SSD 这种，也就是这是我们最早第一代把 Spark 跑在 K8S 的方案。可以看到它明显有很多不足，但是它确实是 Spark on K8S。 然后后面我们做了一系列改进以后，可以看到 Kyuubi 是不仅支持 SQL 任务，也支持加任务的提交。然后 Kyuubi 也是作为一个 deployment， 应该说 stateful site 来跑在K8S 集群里面。然后 Kyuubi 开始用 MySQL 做一些状态存储，这个有点像 Isbase 把那个状态存在 ZK 上，我们把一些状态存在 MySQL 里面。然后 Spark 是以Cluster 模式跑，这个其实是才符合就是真正的这种生产场景的。然后选用Celeborn 作为 RSS 来提供SAFO 服务，当然这个就支持 spot 节点了，这个从整体的那个降本增效收益上来说， spot 节点的应用对我们贡献非常大，对降本增效。 OK， 下面是我们对整个就整个 Spark on K8S 这样一个技术方案做了一些其他的那个改进，可能这个也缺了一页 PPT 啊，最后才一页了。就所以前面我们就提到了，就是你如果玩 Spark on K8S， 你比着官方 demo 跑起来以后，你发现一个不好的地方，就我圈的那个日志那里它没有的，就你原生跑起来以后这个 UI 上它没有 PO 的日志，你看不了。因为 Yarn 上它有，是因为 Yarn 本身提供了一个日志聚合的能力，但是 K8S 它就是没这个东西。所以我们就研究了一下我们怎么把这个东西再给补回去。我们补回去，
要做三件事情。首先我们要有一个外部的日志服务，我这里举的例子就是可以完全开源方案可以搞起来的，就是使用 Grafana Loki 这样一个日志服务搭建一个独立的日志 存储和查询服务，然后并且配置 Grafana 作为它的日志展示服务。第二个是我们配置Log4j Loki Appender， 也就是说它是 Log4j 的一个插件嘛，你把它配在 Spark 里或者其他的那个跑在 KPS 的应用里，然后就让它把那个日志直接通过远程的方式推给 Loki。 最后一步就是完成我怎么让这个 UI 上可以展示这个链接并且能跳过去，那这个就是需要对 Spark 这边改点东西啊。这里有一个就是 PR， 他做的事情就是支持以配置的方式在 Spark UI 中添加外部日志服务跳转链接。啊，我这里添加的它是一个 Loki， 你可以添加 ES， 添加各种各样的，就不止一个，可以添加多个。然后其中链接它可以是一个模板，这个模板里面可以有一些比如说 Pod Name、Pod IP、Namespace 这种站位符来达到这样一个跳转的效果。OK， 然后这页 PPT 到什么了？然后另外一个比较有意思的话题就是 Pod 的分配策略。就比如说下面这两个场景中，我们就需要不同的 Pod 分配策略。比如在私有部署场景中，对于一些对网络还有磁盘 I/O 要求很重的任务，如果你大量的 Executor 都聚集在一个或者某些节点上，其实就形成了热点嘛，这很容易就是打到你那个硬件的瓶颈的。那这种时候我们就蛮希望就是这个 pod 它尽可能打散，这样不至于出现热点嘛。这用到其实可以用到KPS 的那个反亲和性这样一个特性，做到 pod 把 executor pod 打散。另外在在离线混布场景中，我们可能更希望使用 bin packing 这样的 pod 分配策略，Execute pod 尽可能集中在少数节点上，因为这个你在离线混布它要有节点出让的，就是你到时间了你必须要把一些节点上的所有的 pod 都干掉，然后出让给在线服务。那这种策略就可以让你节点出让的时候对你任务影响比较小。剩下的是我列了一些就是其他我们在Spark 上对KPS 场景的改进，当然因为时间有限的原因，就我列了一些，这些都可以在社区找到链接的。我可以挑几个大概稍微说一下。比如第一个就是 Class 的 Mode Spark Submit， 它这个进程退出的时候，你以前就永远是零，不管你正确了还是错误了它就是零，所以导致你判定这个任务提交成功还是失败它是有问题的，在我们做了一些改进，就是让它正确的返回它的错误码。还有一些比如说KPS 对那个就是各种资源的名字有要求的，你比如你的 pod name， 就是它可能有什么长度要求了，以及你里面不能有什么特殊字符了，就 Spark 在这块里面还是有比较多的 bug 的，就是它的那个处理方式可能导致你生成出来的这个名字它就是不合法的。比如说常见的，我如果任务的名字它是中文的，它替换出来，因为它那个写的算法问题，就是可能以减号开头，这个就是一个不合法的名字，这样就会导致你任务的失败。这里就是要感谢一些 Spark 社区以及 Kyuubi 社区啊，因为这些有 Kyuubi 社区的一些用户提的，也有网易提的，然后也要感谢 Spark 这边的 Review。OK， 我的分享内容就这些，好，谢谢大家。刚才表示抱歉，可能这个 PPT 上缺失了一两页，不过还好不影响这个潘征讲师的这个给大家带来的分享。是，然后是大家看看就是有哪些就是问题可以向潘征老师进行提问。
哎，你好，潘胜老师。因为我现在的情况是这样的，首先是最早呢，我们 Spark 是 on air 的，然后用了 Kyuubi 来做的这个 Spark Circle 的网关。现在呢，还有先有 Flink 集群，也是用的这个 Kyuubi 会提交一些任务。然后现在呢，我们在做 Flink on K8s， 同时在做 Spark on K8s， 所以说这个 Kyuubi 就重要性可能就是用的会越来越广泛。所以对于这种复杂的场景，就是一个 Kyuubi 可能对接多个集群，还有 Channel。还有对多种类型的这种资源集群，我想问一下，就是说我们使用 Kyuubi 的这个方式是在一台上支持配置各种引擎，然后在提交的时候去指定引擎类型更好一些，还是说就是将 Kyuubi 给打散，就是提交不同的任务来使用不同的 Kyuubi 集群对接不同的这个后台的组件集群，两种方式哪个更好一些？行，那个 PPT 可以再放开吧。啊，好。就首先从功能上来说，就 Kyuubi 对这两种都支持啊，因为我们刚才这个就这些 PPT 上其实你可以看到我 Kyuubi 跑在 K8S 里面，但是我的 Spark 它既可以跑在 Yarn 上，它也可以跑在这个 K8S 上，就是我并不局限于 Kyuubi 它只能同时 serving 一种负载或者一种引擎，它后面就是一个 Kyuubi 集群也可以 serving，比如说 Flink， 首先 Kyuubi 提供这样的能力，然后对于你刚才提到的问题，这一个我觉得跟你的就是还要考虑一下，就是你用户的这个具体需求，比如说在网易内部啊，我们可能有些用户他就要求我就要独立的集群，因为他就要隔离性，这里有些可能涉及到比如说跟法律可能有关系，就是他一个公司独立上市他就需要有用户的这个数据隔离性还有集群的隔离性。我觉得在你就是在你运维成本怎么说，就在你没必要分开的时候，我觉得可以尽量的不在一起，但是基于某些原因，比如说你这个用户他就是要他分开，这种时候你可以考虑拆一下，或者说他对这个稳定性有极高极高的要求，他的 SL 保障比你普通的要高很多，那这种时候你可以把它拆开。好，谢谢。好，那就最后一个问题啊。老师你好，就是在 Calibre 的 Worker 在重启的过程中，如果说 Worker 上面有正在执行的一个任务，这个任务会导致失败，然后如果针对这种情况，你们有什么对应的解决方案吗？啊，好的。首先我不太了解，就是你用的 Calibre 是什么样的版本呢？就是你是真正用到这个问题了吗？还是你读文档的时候，你感觉它可能会有这样一个问题？对，我们当前用的是社区的是0.0.3，0.3的吧，是我们应该是我们自己编译的一个版，然后应该算是最新版的，是当前正在使用的，也出现这个问题的。啊，好，首先我说这个问题其实在设计层面它是可以解决的，如果你碰到了，这可能是因为配置的问题，也可能是因为 bug， 就是可以细节上可以到社区反馈，然后我可以简单说一下，就是在设计上怎么解决这个问题。首先在 0.3 里面已经引入了 graceful shutdown， 也就是说 worker 它在停的时候它会把一些状态刷到本地盘，现在我们用的是 leveldb 就把这些东西存起来，然后这个时候有可能会发生一些事情，比如说你有可能你有数据在写，比如说你 shuffle 在写的时候，我是不是要等你这个 shuffle 写完我再 shutdown 呢，还是说有其他策略？其实这里我们有一个叫 hard split 这样一个机制，就我可以对你写的这个东西中断，然后客户端收到这个中断以后，它有一个特殊的状态，它会去再向 master 再去请求新的节点。那这样的话，就是你一个 partition 其实数据可以分在不同的 worker 上，然后这样的话，就你停的时候，它可以迅速的就停掉。然后迅速的起来以后，这个节点它就可以正常的 serving， 所以这针对写的时候，然后读的时候我们提到那个副本功能嘛，就当你某个节点坏了以后，如果你开启了副本，那么它就会去那个好的那个节点去读嘛，就是所以你要打开 graceful shutdown 还有这个副本这样一个特性才能达到这个效果。好，谢谢。